欢迎收听一道微光同志小说，作者书野，故事马上开始。白启远沉默了片刻，才抬眼正了正神色。总之，谢谢你。不客气。之后你还有别的安排吗？白启远低头看了眼手腕上的表，要是没有，这也到中午了，我请你吃个饭。好啊，去哪儿吃？你想去哪儿吃？就去咱们常去的学府小馆吧，有点想他们家的锅包肉了。行，就去他家吧。不过说好了，今天你得陪我喝一杯。梁浩天说着，顺手拿起挂在办公椅靠背上的西服外套。白启远点了点头。好。两人一前一后走出了办公室，出了东校门，学府小馆就在不远处。推开门，饭馆里人声鼎沸，烟火气十足。两人今天运气不错，刚进门就碰上一桌正要结账的客人，否则两人不知道要等多久才能吃上饭。这家店是由一对夫妻操持，孩子就在 A 大念书。他们店的客户群定位很明确，就是学生老师，所以这里价格不高，但是味道却从不敷衍，而且分量实在。两个人点完菜，正聊着天，王老板端着一盘菜走了过来。白教授、梁教授，这是我们店里最近新推的一道菜，请二位尝尝。白启远欠了欠身。王老板，这哪好意思？别客气，千万别客气。王老板爽朗一笑，也不算白送，二位大教授吃完给提意见就行。好的，没问题。那我们就不推辞了，先吃吃看。谢谢你的好意。不客气。好嘞，那二位慢慢吃。王老板说着转身离开。梁浩天举起桌上的扎啤杯子，杯壁上渗出去的水珠滴在了桌子上。吃之前咱俩先喝一杯，庆祝你荣升教授。谢谢，咱们慢慢喝就好。白启远说着举杯和梁浩天的杯子碰了碰，并在唇边轻啄了几口。两个人拿起筷子，边吃边聊了起来。怎么感觉你升职了，也没多高兴的样子？白启远没接话，低头吃了一口白米饭，细细地咀嚼着。许若宁已经搬出去了？半个月前就搬出去了。你恢复了自由身，郑教授也当上了，前途一片光明，是不是也该让自己放松一下？别闷头往前冲了，该停一停，歇一歇，对自己好一点。你什么意思？意思是以后你就跟我混，我带你领略咱 S 市的精彩。白启远看了他几秒，像是做了一个巨大的决定，最终点了点头。好，那就这么说定了。来，喝一个。白启远举杯笑了笑，但他这次喝得有些急，杯子放下的时候只剩了一个底。你喝这么快干什么？刚才是谁说要慢慢喝的呀？你慢慢喝，我陪你慢慢喝。吃菜吃菜。这顿饭两个人吃了2个多小时，最后酒足饭饱走了出来。外面阳光正盛，白启远下意识眯起了眼睛，朦胧的意识瞬间清醒了一点。你家猫送过来之前给我打个电话，我怕家里没人给你开门。梁浩天掏出了车钥匙。好的，我下午晚点送过去可以吗？好，那你就直接送过来吧。就算我不在，我爸也应该在。白启远点了点头。要不要我送你回去？感觉你有点走不稳。不用，这点酒还不至于，而且我住得这么近，不用送。行，那我就不管你了，等你回来再说。好的，下周见。白启远看着梁浩天走下了台阶，来到早已停在马路边等候多时的粉紫色轿车旁，开门上了车。这车的颜色挺像他的风格的。已在车里坐好，手握方向盘的梁浩天朝他挥了挥手，随即将车拐入主干道的车流之中。白启远回家一路晕晕乎乎，出了电梯，掏兜拿钥匙，开了门，一只白色的猫跑了过来。芝麻酱，你吃饭了吗？一会儿我再给你来个饭后甜点，好不好？芝麻酱仰着小脑袋，圆圆亮亮的眼睛看着他，好像很赞同的样子。白启远站在玄关换了鞋，随手把钥匙扔在旁边的玻璃盘里，发出金属和玻璃的清脆声音。他摸了一把猫，然后来到茶几面前，拿起电视遥控器，打开电视，调到财经频道。电视的声音让死寂的家里有了一丝人气。突然兜里的手机响了起来，他掏出手机，是许若宁的来电。喂，我是许若宁。我知道，什么事？我在找我的护照，但没找到。我在想，可能是上个月搬家的时候遗漏了，你能帮我看看吗？在书房柜子里左边第一个抽屉，看有没有。我记得之前我把你的和我的都放在里面了。好，我看看。白启远拿着手机快步走到书房的柜子前，拉开抽屉，里面放着各种各样的单据、证件、钥匙。他翻了翻，找到了，你确实没带走。哦，好，今天我过不去，
下周。下周3之后我才有空。那就星期4我下了班去，你方便吗？那就星期4吧。好的，再见。再见。挂断电话，白启远把手机扔在沙发上，转身走向卧室，换好了一身舒服的居家服。他拿着换下来的衣服来到洗衣房，扔进脏衣篓里。晾在阳台上的衣服自许若宁搬出后就挂在那儿。他来到厨房，看了一眼堆满水槽的盘子和碗，并没有要处理的意思。他从台子上拿起猫粮袋子，在猫猫吃饭的碗里倒了些，然后又从空荡荡的冰箱里拿出一瓶矿泉水。等坐在客厅沙发上，他开始边喝边看电视，但他一个字也没听进去。片刻，目光最终落在面前茶几上的信封上，那是来自老家的信。白启远向后靠去，让自己陷进沙发里。不知道这个回老家的决定是不是对的。我出生在一个偏僻的小山村里，父母外出务工后就再没回来，是外婆把我养大的。我很幸运，在有限的教育资源下，依然完成小学、中学、高中，通过高考逆天改命，考进了 S 市最好的大学，毕业留校任教。这不算什么伟大的事情，但在我们村里却成了神话。被当作神话并不是什么好事。最初外婆还在的时候，我每年都会回去一次。自她去世了之后，村子里与我相熟的人越来越少，我也就没有了回去的理由。除了每年固定给村长寄一笔钱，为村里的教育尽一点微薄之力之外，就没了其他联系。都已经有几年没回去过了。说实在话，收到这封信让我很吃惊。这个村长的名字我认识，是小时候一起玩到大的同伴李长根，如今都当村长了。村长李长根的字迹带着拙朴和恳切，信里前面简单的提了一下村子里的情况，剩下的大部分都是在讲一个名叫唐玉成的高中生。王强老师说，这孩子有天赋，玉成这孩子很聪明，也很努力。课堂上老师教的东西听一遍就懂，可他没了爸妈，总想着辍学去城里打工，说不能拖累村里人。祈远啊，你是咱们村里唯一的大学生，现在还是大教授，你能不能回来一次，给他指条明路？要不然这么好的苗子就浪费了。我想了半天，也只有你能拉他一把了。信的末尾还留了李长根的手机号码。起初我刚看完信的时候，第一反应是想拒绝的。在很多人眼里，特别是村里人的印象中，我无疑是过着体面的生活，但这是我主动的选择，还是没有选择的选择？我不知道我能带给这个孩子什么，但村长能给我写这封信，我没办法当作没看见，放任不管，而且我也没有立场拒绝。